2023年环法，皮卡丘 Tadej Pogacar 和温吉哥 Jonas Vingegaard 展开了史上最精彩的黄山争夺战。双方厮杀到第15站，温吉哥只有10秒的优势。正当皮卡丘还信心满满誓言超车时，在第16站，也就是本届环法唯一一站计时赛，温吉哥以史上最难以置信的计时赛表现，在 22.4K 的路线以32分36秒完赛，海放皮卡丘1分38秒，更是海放第三名的队友 WVA 打2分51秒。在自行车顶端的竞争圈中，竟然能拉出这种差距，真的只能用地球人和外星人的区分来形容。虽然温吉哥的表现被形容为最伟大的计时赛表现之一，但自行车不像是跑步，可以用配速来比较不同时空背景的表现，而且温吉哥又没有公布完整的数据，只有在访谈中说好像是骑380瓦，不过我觉得他是不小心把480瓦说成380瓦就是，所以很难说温吉哥的表现就一定比世界哪一位前辈厉害，毕竟地形、天气、器材、装备都有很大的差异。不过小弟还是试着就地形的比较来试着揣摩温吉哥到底用什么强度、速度在靠这个计时赛。很幸运的是，看到第16站的关键最后 6.04K 爬坡 Codetti Domessi 爬升约400公尺，坡度 6.8%， 看到距离、爬升和坡度马上就联想到风柜嘴 6.14K 爬升也大概是400公尺，坡度 6.6%， 还有一个著名的路线是佛陀世界，距离 7.3K 爬升360多公尺，坡度 5%， 虽然和 Codetti Domessi 和风柜嘴稍有不同，但完成时间不会差太多，也可以作为对照的参考。小弟两个路线尽力骑几乎相同的瓦数下，时间相差为16秒。风柜嘴在 Strava 上最快的记录是 Cameron Piper 在2018年骑出的16分23秒，平均功率为414瓦，推力比推测为 6W/kg。 台湾最速是天才国中生永和冰淇淋唐有玉，在2023年6月骑出的17分38秒，平均功率为289瓦，推力比大约为 5.6W/kg。 而且很难得全程都拍摄下来，还没有看过的朋友可以在练车机器力语欣赏这个壮举。那回到 Codetti Domessi 这个路线， Strava 上的 KON 是 Thomas DeGendit， 时间是14分39秒，平均功率为440瓦，推力比约为 6.5W/kg。对照后面几位17到18分左右的时间和可考的推力比，大概也都和风柜嘴的差不多，这样就更容易揣摩想象温吉哥和环法选手在计时赛最后那段坡的恐怖力量和速度了。那本届环法在这个路线上，皮卡丘在三角换车重新起步后骑出14分48秒，温吉哥则是继续骑着计时车直上，骑出恐怖的13分31秒。根据在 Twitter 上流传源自一位达人 Nat Cirque 的估算，温吉哥的推力达到了 7.38W/kg， 按照他官方体重60公斤来看，至少平均442瓦。虽然他在访谈中提到380瓦这个数字，但是有可能是放松时瞄到的数字，不然就是他不小心把480瓦说成380瓦。除非他瘦身10公斤，不然根据 Strava 其他人的数据，至少400多瓦比较合理，更何况他是骑更重的计时车。那想象13分31秒这个数字，在风柜嘴或是佛陀世界，应该可以有个更具体的震撼感。不过这个13分半是在骑了15站2000多公里后，半小时多的 TT 的最后13分半。如果撇开这些疲劳，骑轻量化爬坡车全力靠这6公里，温吉哥骑到12分台也不意外。其实根据各种来源资讯显示，温吉哥最大摄氧为 97， 是仅次于挪威自行车手 Oscar Svensson 97.5 的世界第二高纪录。如果刚好温吉哥的身体结构和生理就是为了骑车而生，又在所有的面向都到位的状态下，骑出这个时间海放最大摄氧都在90以下的对手也是合理的。那如果温吉哥这种档次最大摄氧去跑完赛时间差不多的5000公尺长跑会是多少呢？可惜跑步的 VDOT 试算表现在只列到85，但按照公式推估，最大摄氧97的5000公尺会趋近于11分整。这个时间比他骑 Codetti Domessi 快了2分半，而小弟5000公尺 PB 为16分11秒，
刚好比风柜水 PB 快了2分41秒，按照百分比来看非常吻合，这样的比较也能让跑友体会到温吉哥恐怖的能力。但话说回来，虽然根据计算是11分整，而现在5000公尺世界纪录是乌干达的 Joshua Cheptegei 保持的12分35秒，一分半相差非常悬殊，12分35秒对照的最大饲养也只有85，难道是最大饲养怪物都不去跑步吗？基本上以现在人类的基因，即使最大饲养破百，5000公尺跑到11分整也是不可能发生的。主要原因是长距离要有什么样的成绩，除了最大摄氧和乳酸阈值的能力，天生的纯粹速度耐力，像是100公尺或是400公尺也是主要的天花板。5000公尺11分整是以每400公尺跑 52.8 秒，连续跑 12.5 圈，这至少需要具备400公尺全力一趟40秒左右的能力。现在400公尺世界纪录是 Wavan Niekerk 的 43.03 秒，人类卡关在43秒台也已经55年，可见40秒天方夜谭的程度，更不用说是5000公尺跑11分台了。而就人类的纯粹速度和速耐力限制而言，世界纪录等级的中长跑运动员400公尺多在46到50秒之间，少数跑得到45秒的选手在800公尺可以有所发挥，但因为短距离、中长距离、快慢肌比例的特殊性，400公尺再更快的选手的慢肌比例过少，速度也无法在长距离发挥。这也是为什么男子中长跑世界纪录在这个世纪初就卡在最大摄氧85左右的对应时间，即使近年来靠科技也只能推进那么一点点。自行车爬坡不像跑步还有离心肌力、触地反应时间、全身协调放松和纯粹速度等等的影响，自行车爬坡很单纯，就是纯粹向心肌力在运作，不受上述因素的限制。而向心肌力、肌耐力的可塑性都比上述几种都高很多，所以就会出现最大饲养怪物如温吉哥，创造出恐怖的推力比和爬坡记录，让大家见证最大饲养97和90的差距。今天就先分享到这边，如果有任何看法和观点或想要补充的，欢迎在下面留言分享。我们不停脚，下次见。